第三十七题，下列有关位移和路径长的叙述何者正确？那么选项 A 说位移的大小不可能等于路径长，这是错的。老师上课的时候强调过，不折返的直线运动位移的大小就会等于路径长，所以选项 A 是错的。选项 B 说位移的大小恒等于路径长大小，这当然是错的。老师上课的时候就举过例子做过说明，比如说有折返的运动，它的位移的大小就不会等于路径长。那选项 C 说路径长的大小恒大于位移的大小，那在选项 A 已经讲过了，它有可能是相等的，既然有可能相等就不会是恒大于，所以呢选项 C 也是错的。那选项 D 说位移有方向性，路径长没有方向性，这个是对的，这是老师上课的时候所强调过的重点。第三十七题问我们说下列有关位移和路径长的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D， 位移有方向性，路径长无方向性。